12生肖食品增運，你知道嗎？趕緊看看要吃什麼，按讚收藏。生肖屬猴的，農曆7月可多吃玉米。生肖鼠，農曆7月可多吃橙。生肖羊，農曆7月食品增運可以多吃椰子肉。生肖馬，農曆7月增運可多喝蘋果醋。生肖屬兔的，農曆7月可多吃西蘭花。生肖屬龍的，農曆7月可多吃雲吞。生肖屬豬，農曆7月可多吃洋葱。生肖狗，農曆7月可以多喝牛奶。生肖屬蛇的，農曆7月可多吃豆腐乾。生肖屬雞的，農曆7月可多吃朱古力。生肖牛，農曆7月可以多喝燕麥奶。生肖屬虎的，農曆7月可以多黐薑。你都想知每月催吉小技巧嗎？關注我，每週更新。